君，三少夫人该起了。好，你先别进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别进来啊！哎，没有我们的允许，他们是进不来的。进来吧。奴婢锦绣见过三郎君、三少夫人。夫人命奴婢带着他们几个粗使丫头，在三郎君的院里侍候，听候三郎君、三少夫人吩咐。嗯。夫人，夫人。起来吧。谢三郎君、三少夫人。杨家的规矩繁多，你一时半会儿还适应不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的。你眼下最要紧的是把你阿娘救出来。谢谢你，娘进来。不用谢，来日方长。哎，这雪呀，都把木板给染红了。如果不换这舱板呢，都没人敢坐我的船，真晦气。行了，少说两句。喏，够你换舱板的钱了吧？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麻烦你把当天的事一五一十的告诉我们。成家立业，可如今你的业在哪儿呢？你一个大男人不觉得羞愧吗你？哎呀，专家，什么时候到呢？快了，你怎么不在船舱里再多歇一会儿呢？啊，这两个女人太闹腾，我出来透透气。行，差不多快到了，我进去看看他们啊。杀人啦！杀人啦！他杀了我夫人，快去报官！这么说，你并没有亲眼看见我阿娘杀人？是不是亲眼看的又能怎样啊？这船舱里总共就2个人，不是你阿娘杀的，还能是水鬼跳上来把杀的？平时你们船上点香吗？点香啊，点香可以驱蚊呢。但是这奇了怪了，自从他们上了那条船以后，这个香炉就不见了，真奇怪。脖子上的伤口，也是唯一致命的伤口。那这是凶器。这的确是我阿娘的簪子。啊，还有这边，这是你阿娘、姨母以及李峰身上的外衫。
因为沾染的血迹，所以作为证物收存。可有什么不对？这2件不是血，是染料。染料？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其实这个案子很简单，只是县令不肯查罢了。死者夫婿李峰和船夫于三儿，皆可证明，当日在船上，李徐氏与季徐氏曾发生过争吵，而船将靠岸时，他们2人进入船舱，发现死者已被季徐氏用发簪刺死。这人证物证俱在，季娘子，你说你阿娘冤在何处？与本官从实说来。民女有3个疑点，其一，根据于三儿的证词来看，他并没有亲眼看见我阿娘杀人，而是在李峰进去片刻后，听到喊叫声，继而看见我姨母满身鲜血地躺在李峰怀里。因为被李峰挡住，他可能都没有看到我姨母身上是否有伤口。船在江中，四面无人，这船舱内只有你阿娘和姨母，除了你阿娘，谁会动手？为何我们不怀疑第一个发现死者的人呢？李峰与船夫先后进入船舱，不过间隔片刻，他哪里来得及杀人？那2个人又为何不反抗？为何不发出声响？这就是疑点2。若我阿娘真是杀人凶手，那为何当时也昏迷在了船上？也许是你阿娘杀人时不小心磕到了头，晕了过去；又或是你阿娘杀人后害怕的昏了过去。不排除这些可能，但还有另一种可能，就是我阿娘是被人陷害，她和我姨母同时被迷昏了。你说的不过都是猜测，并无实证啊。民女有证据，还请孟县令过目。这里面是我在于三儿的船上发现的香灰，我也找了医师验看，里面有曼陀罗等令人昏睡的药材。县令若是不信，也可以另外再找医师验看。你说是从船上发现的，就是从船上发现的吗？诸葛先生。哎呀。孟先生，杨督察身体不便，着在下与牵牛卫协助杨三少夫人查案。在下亲眼所见，这香灰的确是从于三船上发现。此事无关己，就不劳杨督察对心了吧？孟县令此言差矣啊！这案中的苦主可是飞花会的会长，怎么就事不关己业了？不过杨督察相信您一定能够查清楚真相，所以无意插手此事。只是凶手公然杀人，胆大包天，想来这背后必定是有人。杨督察派在下前来，只是想告诉督察夫人，您的背后也有人，不必怕他。但是民女有第3个疑点，望县令容禀。我不容你禀，有不禀了？这3件外衫是案发当日我阿娘、姨母还有李峰身上的外衫。孟县令看看上面的血有何区别？血液不同，有什么可看的？本官不看。好，那就请诸位看看，这衣服上的血有何不同？耶，那件的颜色啷个不一样哎？这味道也不相同啊。季徐氏的衣服上的血腥味明显更淡一点啊。因为它有的是血，有的
只是染料。我阿娘身上这件，大部分都是染料。你们家可是染户，你娘衣服上有染料，这有什么奇怪的？可我姨母并非染户，为何她的衣衫上也是染料？李峰的衣服上为什么只有血迹，没有染料？季莺莺，你说这3个疑点，就算是真的，可与本案的真相毫无关联呢。自然有关。这3个疑点串联起来，就说明我阿娘不是凶手，而真正的凶手是他，李峰。满口胡言！从一开始，李峰就设好了这个局。那天在船舱里吵架的，并不是我阿娘和姨母，而是李峰故意滋事，让船夫听到声音。同时，他在船舱角落点了一支迷香，并借故离开。李峰离开不久，我阿娘和姨母就都昏过去了。船舱外的李峰故意拉着于三说话，快了，你怎么不告诉他刚刚船舱里是我阿娘和姨母在吵架，制造我阿娘的杀人动机。等到船快靠岸的时候，他便假惺惺地去船舱内喊人，这时才是他施展障眼法的时候。匆忙做完这一切后，他便大叫一声，把于三儿引来。等到于三儿来到船舱内，便下意识地认为我姨母已经死了，而凶手就是拿着簪子的我阿娘。等终于有人可以为他作证的时候，他再痛下杀手，将罪名嫁祸于我。一派胡言，简直是荒谬至极！蒙大人，他在血口喷人！大人，小民有罪，小民不应该知情不报。当时在船上，李峰让小民报案，小民本想速速划船，但又怕将来此事牵扯自己，就想进去跟李峰说说。谁知我这刚一进去，就看见他用簪子杀死了自己的夫人。你胡说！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想狡辩？于三，当时你为什么不说？你知道作伪证同样有罪。大人，小民只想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而且此事牵扯到什么，您是知道的，小民哪敢说呀？怎么可能？若是没人看到，我又怎么会想到去看衣服上的血迹？我又怎么会推断得如此毫无差错？不可能！我动手的时候明明回头看过，没有人，根本没有人。孟县令，他招了。季莹莹，你诓我！比起你栽赃陷害，人面兽心差远了。季莹，你好大的胆，竟敢勾结证人，公堂作伪，你该当何罪？要罚也应该先罚凶手。李峰杀害发妻，栽赃陷害，罪大恶极。难道孟县令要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吗？难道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吗？被何人所迫？可在堂上？他穿了一身黑衣服，我没看到真容。就是他说，如果我不听话，他就要杀了我，让他俩晦气。等改天也手劲好了，为了应付你。大爷饶命啊！大爷饶命！你是李峰？大爷饶命！这钱我一定会还的。人不死债不烂，你杀了我，这钱也还不了啊！我不是来要债的，我是来帮你还债的。听我安排，我保你后半生衣食无忧。倘若不从，以后你不用还债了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听话有钱，不听话没命。他已全部招供，请孟县令为民做主。请孟县令为民做主。请孟县令为民做主。这如何是好？
这边是太子，那边是将军，我谁都得罪不起呀。这赵家主都已经走了，您还有什么攀不了的呀？大胆李峰，之前你贼敢做贼，现在你又欺骗本官，来人，给我拿下！哎，吴大人，咱们说好的。住口！吴大人，咱们说好的呀！哎，吴大人，本官宣布，继续是清的，无罪释放。至于公堂作为之事，季娘子，奉县令秉公办案，是乃百姓之福，我等之幸。奉县令之幸，奉县令，也是公平。大人这是明察就好，这一段传出去，真是一段佳话呀！孟县令今天的案子，如果让我阿爷知道了，肯定夸孟县令这案子办得漂亮啊！大人于心为重。你季莺莺救母心切，事出有因。至于公堂作为之事嘛，本案就不追究了。本案就此结束，退堂。阿娘，阿娘，莺莺，阿娘，婷儿，阿娘，阿娘，我们回家。咱们回家。缘分使然，你还是嫁给了他。杨静兰，之前便想娶我吗？傻孩子，难道你看不出他的心思吗？他待你不好吗？好，他待我很好，一直都很好。只是我们向来以盟友相称，不曾表明情意。我原想等他回来后，我便与他问清楚。前几日他千里迢迢，遍体鳞伤，也要赶回来护我，与我成婚。我怎会不明了他的心意？但或许是这场婚事来得太突然，交杂了太多东西，我无法像真正的心腹那样心安理得地去面对他。那些想问的话，想说的心意，反而变得难以启齿。阿娘替你高兴了，不急，不急哈。只要你们两个人的心是在一起的，我相信有些话，即便是不说出来，彼此也能感应到。我与他来日方长。阿娘，喝药了。阿娘，等您身子恢复好以后，我们就离开宜州，去江南生活。我们一家人平平安安的过日子。你跟阿兄先去，我安置好这边就过去找你们。你随我们去了江南，那杨静兰怎么办？杨家怎么办？杨家的生意也会拓展到江南，到时候我会打理。杨静兰过了今年也可以调任，她会和我一起去。莺莺，
你是不是又在骗我？我知道，你只是想把我送到安全的地方，然后又自己去冒险。就算我们真的去了江南，你也不会轻易放弃，你还想要再斗出个结果出来。阿娘，我想好了，我不斗了，我只要你们平安。夫人，杨警官来了，说是来拜见岳母。他怎么来了？莹莹，莹莹，矜持，他受伤了，他不能乱动。阿兄先去见见他。你可知茵茵最喜欢吃什么？不知。那茵茵最讨厌吃什么？不知。哎呦，她最喜欢玩什么？心情难过的时候最喜欢做的事是什么？不知。阿兄，你看看你，才1日不见便想他了。我不是想他，我是担心他身子。那还不是想他了？放心吧，你阿兄他有分寸的。来，坐这儿。茵茵。杨家高门大户，肯定规矩也多。你既然已经嫁人了，小性子就多收敛收敛，别总像在家里一样，整日鸡飞狗跳的。我哪有？来，这个你收着。你要是忍不住啊，就多转转念珠，想想娘的嘱咐。要是实在忍不住，也别委屈了自己。好。阿娘给你带上，谢谢阿娘。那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我知道，既然我娶了她，就要让她有枝可依，不再独自面对风霜。你与她志趣相投，两心相应。但对于成婚不止如此。对于夫妻而言，柴米油盐家长里短对于情谊的损耗，半点不比风霜刀剑的少。而茵茵更是不同寻常的女子，或许更难适应。是啊，但她要栖的是我这块朽木。而不是杨家的那根高枝。待他与杨家吕诺，我们就搬出去。3餐1宿，冬夏春秋，我会陪着他，爱护他，理解他，尊重他。即便她已经嫁给了我，季莺莺，都先是季莺莺，再是我杨静兰的妻子。景兰，谁让你出来的？哼，这是你把刀架在人脖子上逼他写的。在夫人眼里，我就是这么不修武德的。
来，扶我起来。你想做什么啊？你别动。初次登门，必先拜谢丈母。来，夫人，扶我起来。可是你，求求。慢点。遵命。锅盔啊，锅盔！你瞧，我终于光明正大的从这正门被人扶进来了。你闭嘴！阿娘，哎，贤婿伤害未好，不必多礼。礼不能废。小婿杨静兰，拜见丈母。婚事仓促，未能及时向您禀明，还请丈母见谅。好孩子，快起来。之前我一直担忧英英的安危，险些拆散了你们的缘分。如今你们终成眷属，我也想明白了。以后咱们一家人风雨同舟，共同进退。我们家英英啊，就交给你了。请丈母放心，只要我能陪在英英身边一日，便会护她一日，直到她……哦不，直到我倾尽此生。太子贺继父欣喜。季夫人，太子殿下贺杨督察与继娘子大喜，特送来贺礼，以庆欣喜。季家满门，拜谢太子殿下恩赐。快快请起。这是我师兄帮我准备的礼物，还请丈母交纳。太子准备的也太多了。这是你夫君借着太子殿下的名义给你补聘你的。我看这回谁还敢说你们名不正言不顺？你虽是我抢来的夫人，但别家夫人有的，我的夫人也要有。该有的东西，我会一样一样的补给你。慢点儿。来，
都说了慢点了。哎。 这是我阿娘和阿兄非要给我带的，都是我日常用的小物件儿，怕我在杨家用不惯。夫人如果还需要什么，就和我说，我去让人给你置办。哦，我不用。可以再慢一些。 杨静兰，好好好。你看我干嘛呀？看你好看。杨静兰，你能说点话吗？太安静。好啊，不如你来问问我和太子的事儿。好啊。哎，你这又是督察又是太子令的，你是太子的人？算是吧。什么叫算是吧？ 老子的鸡你也敢吃啊？纯汇500两，只收现银。来者是客，别这么小气。你都不好奇我的身份？看你这身打扮，微富即贵，等闲哪回来这种鸟不稀罕的鬼地方？定然是受那老头指使的。你可知，你口中的老头？ 曾是当朝太子的老师，原先不知，现在知道了。原来被老头祸害的不止我一个。近墨者黑，那太子得歪成什么样啊？谁？老师。老师？老头，你到底收了几个学生啊？老子这辈子就收了你们2个徒弟，尤其是你这小猢狲，已经够我受的了。 老子哪还有精力收其他人呢？所以他是太子，叫师兄。老头死了，这个仇我不能不报，请太子成全。 快起来！我又何尝没想过为老师报仇？他若不是因为我的央求，也不会落得这般下场。可如今朝中混乱，节度使拥兵自重，这益州又不是我的属地，老师的死，或许就是对我的警告。太子若与我结怀，益州。 便可永远是天子的益州。你要为我破局？
如此说来，你不仅是太子的从属，还是他的师弟呀。而益州的成败也与长安有关，那就要看我能查到些什么了。你想怎么查？刘瑾如今知道了我的身份，日后行事定会更加小心。不过做过的事，自然会留有痕迹。他既然已经知道了我查到了南诏，那他便不敢再轻易动这条线上的任何一个人，以免露出马脚。制造蜀锦的人是牛瑾，购买蜀锦的是南诏，那么运输蜀锦的会是谁？从益州到南诏，关卡重重，想要不被发现，那只能乔装打扮。你想查番商？聪明。可是这么多番商怎么查呀？我想到一个人。我也想到了一个人。白胜。南诏白王。白王？盛丰泽。盛丰泽。白胜。他们会是同一个人吗？不无可能啊。可是依他的年岁，我阿爷出世那年，他还只是稚子之年，这对不上啊。但是若他只是走私，他何须亲自千里迢迢来到益州？他后来接近我，又是要做什么？哎，一心，你醒了，你怎么样啊？嘿，我得到了祖师婆婆的秘籍啊！金飞花，她怎么会在天阙剑内留下秘籍？一心，我也得到了燕山派祖师的传承，我俩果真是天生一对儿。一心啊，哎，这位小哥，你是哪位啊？哦，这位是我师祖雨成仙。雨前辈啊，幸会幸会。一心啊，老夫算了。啊？你师祖怎么欲言又止啊？他看你资质上佳，起了爱才之心，想带我师父收你为徒。啊？可我是百花门的弟子，怎能去燕山派？这有什么？程程不也两个门派来回乱窜吗？如果以后你成为了我的师妹，这样我们相处就更容易了，对不对？谁要当你师妹啊？臭美！哎，你此番顿悟，感觉没有那么冷了。手心都变得温暖了。哦，我要回去练功了。
你说我该怎么做啊？华美。心心念念换不来回忆，月亮出头模糊你身影，遇见以前，明月清风远，和故人三个无眠。一世荣耀握紧你手，就算梦太短，醒了会远风吹走几番誓言，我穿了秋水结不得离愁，年华无痕绕心头。这都3天了，赵师兄都还没有来，难道跟大师姐闹别扭了？赵师兄对大师姐那么好，怎么会啊？赵师兄再不来，我武功都要荒废了。我看你那心思啊，根本就没用在武功上。赵师兄不来，伙食都变差了。别等了，他不会来了。走吧。都散了吧。走吧。走。啊，师姐，有事儿？小常啊，这几日你可曾去过燕山派？没去过，山上饭不好吃。怎么了？朝行木和顾玉郎已经3天没来了。哦，你和大师姐想他们了，对不对？你信不信我打死你啊？不信。小常，你快去帮师姐看看，他们这几日为何都不露面，到底是何原因？哎呀，快去快去！那你好歹让我吃完早饭再去。啊，行行行，快点快点！行。姐，你昨日受了祖师的传承，性格开朗了不少嘛。
看来你精进不少。我今日也练了2招剑诀，一是五雷轰顶，2是天打雷劈，还有昨天的晴天霹雳，一共是3招了。哦，晴天霹雳啊，五雷轰顶，天打雷劈。来，哎，一心，这是你第一次牵我的手。我着急看你知道自己模样后的神情嘛。我的模样，我什么模样我自己知道。来，过来。去照照你的尊容吧。一心，我的脸怎么了？是练功走火入魔毁了容吗？你会不会嫌弃我呀？哎呀，你笨呀！定是在你修炼的时候，小程来过，给你画了个大花脸。这小程，我不就偷学2招易容术吗？心胸狭窄的人。谁让你学别人的秘技了？还扮成惨兮兮的鬼样子来吓我。哦，他是替你这小师姐出气呀。快去洗洗吧，被别人看到会笑死的。让你笑我，让你笑我，让你笑我，看你还敢不敢啊！哇哦！师姐，怎么说？他俩前几日回山，便挨了几位太长老的骂，想是这一段时间都不便相见了。你可是有见到赵大哥？他可曾有什么话待于我？没见，他谁也不见。二师兄约你，今日黄昏在山下朱老伯家相见。哦，师姐，你先别着急，说不定赵师兄另有什么隐情。等我帮你问问，然后你再……玉郎，玉郎，哎，玲珑，我来了。走。果然，好茶需要4大极品齐聚而成。哪4项？极品茶叶、极品茶具、极品泉水，还有极品美人。要说极品，我大师姐才是。无论是气质、容貌，还有武功，虽然有时候糊涂了一点。不过除了这个，也没有什么可挑剔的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你都能偷偷跑下山看我，朝行木对我大师姐一往情深，怎么就不能来看看她呢？其实我也觉得奇怪。那天回门派，我就发现他气色不对，但我也没在意。你知道，他这个人呢，有话都闷在心里，没事儿就自己跟自己较劲，哪根筋不对了，就把自己关在房间，谁也不理。那他是哪根筋不对了呀？
肯定跟你师姐有关了。吵架啦？你没跟你师姐聊聊吗？他们除了一起习武，便是独处。我也是今天觉得有些不对劲的。那你不妨问问。好了，不说他们了。今日天气不错，又有佳人相伴，千万不要辜负了这美景佳人呢。你这个做掌门的，以后可要用心习武啦，这样才能比肩你大师兄。做个文武双全的人，难道不好吗？我？我顾玉郎靠的是真心、人品、智慧和魅力，我还需要勇武吗？再说了，你也不是比武招亲啊。那以后你便随我习武吧。我若能习武，我还等到现在吗？你听我讲，我只是想让你练一些温养经脉、强身健体的内力。哦。赵大哥将武功传给了我们，那我便将幻花神功传给你。你要教我幻花神功？只是其中的一篇，叫如物篇，如物如己，大道至理，说的便是这篇的精髓，而且入门简单，常人可修。学了会怎样？不会怎样，也就是让你不要这么半死不活的。好功夫，当我没说。这个可好看了，我专门给你拿的。谢谢你，确实舒服，戴上真好看。握着是。我不督促你们，你们就不练功了吗？这几天赵师兄都没来，可不是嘛，没有人教，你们就自甘堕落了吗？真以为百花门天下无敌了？大师姐这是怎么了？师傅将门派交给我，我可不能看他就这么败了。今日我亲自监督你们，看你们是否将武功荒废了。大师姐，你别开玩笑了，我们几个就算全部加起来也不是你的对手。是啊，大师姐，日后我们一起努力练习还不行吗？倒好。大师姐这是怎么了？他在拿我们撒气，我们也没招他。哎呀，城门失火，殃及池鱼，肯定是他跟赵师兄闹别扭。我就说我今天早上左眼皮一直跳，果然应验了。闭嘴吧！就凭你们这点功夫，不思进取，偷奸耍滑，练，都给我接着练！玲珑，你带他们练。知道了，师姐。怎么了这是？走。你老躲着不见人，玩欲擒故纵吗？像你这样
又臭又硬的性子，我也不知道人家岳清秋看上你什么。与你无关。是与我无关。我不知道你们发生了什么，但人家岳清秋在山门等了你3天，你于心何忍呢？有话，不妨当面说清楚。今夜，我与玲珑在山下见面，你若有话，我帮你传达。我在等他的答复。师姐，心情不好，也不能不吃饭呀。我不。你昨天可有见到顾玉郎？他又说什么？有没有赵大哥的消息？见自然是见了，玉郎说，赵大哥那天面色铁青，仿佛是有什么心事。莫非我说错话，惹他不高兴了？你们聊什么啦？我跟他说了我的身世，然后我就问他家里的情况，再然后，突然他就什么也不想说了。这也许就是他的难言之隐，不愿意外人说呢。可我是外人吗？我把我的事都跟他说了，可他却什么也不想跟我说，也不愿意跟家里人提及我们的事。莫非是我自作多情了？师姐，你是不是多虑了？赵大哥对你的好，大家都看在眼里呢。要说他对你不上心，打死我也不相信。只不过赵大哥这个人吧，性格木讷古怪，他脑子里想的东西，不是常人能够理解的。师姐，你且放宽心，今晚我会去找玉郎，问问便知道了。你且先吃饭吧。
怎么样，看懂了没？初见神女，欲飞仙；娉婷倩影，舞翩跹。万树彩云出天界，一缕情丝入凡间。读完了没？还练不练啊？不如我们先休息片刻，煮些山泉水，饮饮茶，赏赏月，小歇片刻，然后再练。好，那今日便不练了，我们改日再练。明日我带你去后山转一转，看一些花花草草。赏花踏青，不如我们再备一壶果酒。我们先聊正事儿。你与赵大哥谈了吗？谈是谈了，不过你知道，我就像跟一根木头说话，什么都问不出来。我和大师姐也聊了，她说，赵大哥在聊到自己身世的时候，气氛就有些不对劲儿了。哎，你知道赵大哥的身世吗？据我所知，大师兄是有家人的，不过具体情况，只有四师叔最清楚。还记得那时候我们还小，有一次开玩笑，提及他的家人，他当场就跟我翻脸了，好几天不理我。现在想想，确实有些蹊跷。原来症结在此啊！哦，对了，他还说他在等一个答复。答复？嗯。答复。师姐，你一夜没睡啊？他怎么说？如果要知道你一夜没睡，我昨日就来找你了。我和玉郎分析，赵大哥的身世，便是他的死穴。燕山派上上下下，除了他师父，无人知晓。他为什么不想跟我说？难道我不配分享他的心事吗？对了，玉郎跟我说，赵大哥有话要带给你。他说什么了？他说，在等你的答复。答复？师姐，师姐。你睡一会儿吧，你一夜没合眼。师姐，
赵青木，话我给你带到了，该怎么做，你自己想想清楚。他们同意也好，不同意也罢，青丘，为了你，我愿像师父和花掌门一样，自主师门，和你远走高飞。赵大哥，青丘并非贪恋掌门之位，不愿与你远走高飞。只是师父，他将门派交予我，若我走了，谁来继任掌门呢？若我将掌门之位传给玲珑，那岂不是拆散了他和顾玉老？一心又还年幼。我该怎么办？朝晴墨不知道发了什么失心疯，好心当成驴肝肺。我若不是看在你还有岳师姐的份上，我才懒得管他的破事儿。大师姐也怪怪的，我把招大哥的话传给他了之后，整个人都垮掉了，像是被抽了魂似的。你说他在等他什么答复啊？哪有什么答复啊，无非是天长地久，像你师父一样，远走高飞，浪迹江湖罢了。怎么了嘛？嗯？见过前辈。你九阴绝脉，如今能活着已是大不易。老夫劝你宁心静性，切莫动情，否则怕有性命之忧。你若潜心学习幻花神功，老夫不拦着，但老夫劝你收束身心。女娃也要把持自己。师祖，瞧您说的，玲珑可不是随便的女子。老夫是为你们好。多谢师祖成全。你这女娃心思敏捷，和玉郎倒是般配，这称师祖我便认了。但你们违反门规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师祖，我跟我来吧。师祖，你此番叫我二人，可是有事吩咐？没想好，还需措辞一番。师祖，此事莫非与玲珑有关？若说有关，有那么一点半点。那师祖，您有话不妨直说，是缺钱还是要办事？您吩咐一声。啊，徒孙立刻去办。确实聪明，跟你说话的确比较省事儿。老夫徒弟跟徒孙一大群，却没人能够传承老夫毕生武学的精髓，甚感遗憾。若是在死前还寻不到传人，怕是要死不瞑目啊。师祖，你若愿将神功传给玲珑，玲珑必定感激不尽。其实，我从未发觉自己的天资竟然能受到师祖的青睐。
我必然专心致志，绝不怠慢。今后便和玉郎一起报答师祖。你想多了，以你的资质，顶天了也就幻花4层，还是好好打理门派事务吧。啊，师祖，你说的传人不是我呀？师祖，那你心里有人选了吗？百花门弟子李以心。一心，老夫夜观天象，耗费功力参悟天机，算到了一心那丫头，便是老夫要找的衣钵传人。老夫本想直接收她为徒，奈何她毕竟不是无根浮萍，还需与百花门知会一声，两方事先说好，避免往后互生嫌隙，纠缠不清。师祖，您是认真的吗？老夫都100多岁了，只争朝夕的年纪，在这儿与你们斗闷子很有趣。师祖，那玲珑有一事，不知当讲。有话直说，莫要学小姑那油腔滑调，忒不痛快。师祖，您能收一心入门，自然是一心的一番造化。说重点。那今后他是算作两派的徒弟，还是您一人的？看他自己。不过，在学艺期间，他需在老夫身边随侍，不得离开。那辈分呢？便算作我徒孙，唐宗泽的关门弟子。一心若是以后练成了神功，那他是否可以接任百花掌门之位？若他神功大成，便接任燕山派掌门。师祖，燕山派女掌门。一心，你知道雨成仙想收你入门的事了？昨日与前辈虽未明说，可后来君为其点名，我便知晓了。那你……我也不知道。按道理说，咱们两派敌对100年，是绝不可能出现这种事情的。可偏偏它就出现了，还是落在我的头上，感觉就像做梦一样。一心呐，先抛开两派的恩怨不说，你只从自身考虑，是否愿意随着雨成仙一起修行？一心，你有何顾虑啊？昨日于林间练武，得了创派祖师的武学秘籍。什么？创派祖师？金飞花？武学的秘籍封印在天阙剑内，我误打误撞进入了其中。一心，你是否顾虑，因为得了祖师的传承，怕另拜名师是对先辈不敬？魏七对疑心真是关怀备至。二师兄对玲珑师姐不也一样吗？我？唉，倒是他对我比较好一些。看你长得俊，可身体又不行。玲珑师姐口味好独特呀。如今师兄已经跟随你玲珑师姐练幻花神功了。幻花神功？你一个大男人练幻花神功，你以后不会像程程一样的？不会。师兄只是习练其中一篇章，温养经脉而已。别骗人了，师祖费那么大功夫都救不了你，幻花神功就成？我看你们呀是借着练功的名义见面，对吧？佩服佩服。长大了呀，彼此彼此。哎，对了，二师兄，
你说师祖为什么要让一心入门派啊？大师兄的长生功快练到6层了，难道还不够资格继承衣钵吗？恐怕并非传承武学那么简单呢。除了武学，还能有什么呀？难道？不行，不行！师，哎，不行，一心，不行不行！哎，一心，不行，不能去燕山派。我师祖他不是个好人。不行，你答应我，你不去啊！我今为何突然狂躁不止啊？他以为师祖收一心入门是为了……不行！啊，一心，你听到没有？为了荆飞花的秘籍。啊？不是吧？不行！哎呀，你干嘛呀？我还没答应呢。我告诉你，一心，你离一心只能是我君位妻的，谁都不行，师祖也不行。华妹，若你能醒来片刻，为我指条路就好了。收一心那丫头入门，也不知是对是错。与明红那厮相比，一心的功力尚浅。若想将你唤醒，怕是要抽干内力，难逃宿命。可我的时间不多了呀，我在临死之前不能见你醒来，我无论如何都放不下。不管了，他是你徒孙，理应为你尽孝。一心呐，师姐不会左右你的想法，更不会为难你。一心已经是大人了，很多事便可自己做主。即便是你拒绝，百花门依然在你身后。二师姐，我想考虑一下，我明早给你答复，行吗？